下一个练习，这题跟我刚才的第三小题差不多。第三小题是配出来的硫酸要做成溶液40%，所以不是纯的。这题是反应物不纯啊。我想得到88颗二氧化碳，需要多少的大理石？我们的是碳酸钙加热分解啊，会得到二氧化碳啊，碳酸钙加热分解，氧化钙跟二氧化碳。然后我那个是纯的碳酸钙，可是它不纯，它只有80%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有100克的大理石，里面只有80克的碳酸钙，然后我们在算的时候算出来是那个80克的碳酸钙，可他问我的是前面那个100克的大理石，所以还是要转一下。你也可以用刚才的所谓的找到不变找到相等去做，也可以做一个带过去做，也都可以随便，但是你要需要转一下就对了，就是要转。 OK， 请问他应该是瓦锥的停车站借问，来找三位，这三个人叫做33、7号跟12号，上来。33、7跟12，上来。要多少嘞？你不方便把联络物擦掉，你就写旁边。小心不要踢到我的线。好，你要知道，按照我们前面教的，你是可以算出碳酸钙有多少，可是它不是全部都存的，它只有80%，所以你要再转一个步骤。碳酸钙加热分解会产生氧化钙跟二氧化碳，我已经把方程式告诉你了。啊，我已把方程式告诉你了。啊，随你，看要如何是好。江，哇嘞，这么多笔哦。啊，马来西亚慢笔，天黑了，世界末日了。哒哒哒哒哒，250，好好笑。你说。我没有看答案，我不知道答案是不是250，但是从过程上看，这样铁定是不对。这里有200吗？这数字有200这个数字吗？这里有数字200这个数字吗？啊，200的数字没有啊，就有88克二氧化碳。那这为什么都没有88？为什么都一些没有的数在上面？它怎么出来的？那如果这里面有对的话，表示你中间省略了一样非常多的步骤，然后莫名其妙就把答案给算出来了。好，来答案。大理石 S 克，可是它没有全部都碳酸钙，它只有80%，所以有反应的只有0.8 S 克。只有0.8 S 克。好，来简单的化学计量。第一步，写出均衡的化学反应方程式，并且平衡。叭叭叭叭。好，第二步，已知跟所求换成末。已知二氧化碳88克，所求就是那个零点八 S。碳酸钙0.8 S， 换末，质量怎么换末？质量怎么换末？除以原子量或分子量。所以二氧化碳除44，碳酸钙除100，碳酸钙除100。第三步呢？均衡系数比就是末数比，已知二氧化碳，所求。碳酸钙都是一嘛，1:1，往里面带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然后250，
250，所以250克。啊，简单的化学计量，三个步骤。第一，写出化学反应方程式并且平衡。第二，已知跟所求换成摩，重点是怎么换摩。第三，均衡系数比就是摩数比，往里面放，答案就算出来了。这就是我们的做法 ，OK。